还有一招非常管用，就是把花盆架高，不要直接放在地板上，也不要密密麻麻的挤在一个平面的架子上，找几个凳子或者专门的花架，把花盆错落有致的摆放，盆底悬空，底部的透气孔就能呼吸，这能极大的降低烂根的风险。如果你有那种镂空的网格架子是最好的，上下左右都能通风。对于那些特别娇气的植物，比如倒挂金钟、丽格海棠，你甚至可以用一个小风扇对着墙壁吹，利用反弹风来带动周围的空气流动，但千万不要对着植物直吹，那样会把叶子吹干。除了环境的调整，我们在植物本身也要动刀子，这叫修剪减负。很多人舍不得剪，觉得好不容易长出来的叶子和花苞剪了太可惜。但是你要明白，你是要保命还是要保花？花朵和嫩芽是消耗养分和水分的大户，在你出门前，心要狠一点，把那些正在开的花、含苞待放的花骨朵全部剪掉。这听起来很残忍，但这是为了让植物把有限的能量集中在维持根系和老叶的生存上。不仅是花，那些老化的黄叶、过密的枝条，甚至是长得太大的叶片，都可以适当修剪。比如你的琴叶榕长得太高了，叶子太多了，你可以剪掉下半部分的1/3叶片。叶子少了，蒸腾面积就小了，对水的消耗自然就少了。这就像是一个人在沙漠里求生，必须扔掉背包里沉重的奢侈品，只带水和干粮一样。修剪下来的枝条也不用扔，好的部分可以插在水瓶里水培，说不定等你回来，它们已经生根了，你又多了一盆花。针对那些对湿度要求极高的植物，比如竹芋、铁线蕨或者是一些雨林植物，光靠棉绳吸水和修剪可能还不够，因为它们怕的不是土干，而是空气干。这时候我们可以记出一个法宝，叫做套袋保湿法。找一个透明的大塑胶袋，或者干洗店送的那种罩衣服的袋子，把整盆花罩起来。但是注意，这里有技巧，不能把袋口扎紧，要在上面戳几个洞透气，或者底部留个口子。这个塑胶袋就相当于构建了一个微型的温室，植物蒸发出来的水分被袋子截留，在内部形成一个高湿度的微循环。这样叶片就始终处于湿润的空气中。但是这个方法只在春秋季节或者冬天适用，夏天高温的时候千万别乱用，否则里面温度过高，直接把植物焖熟了。而且要注意，袋子尽量不要贴在叶片上，可以用几根筷子或者是铁丝在盆边支起一个骨架，把袋子撑起来，给叶片留出呼吸的空间。如果你家里有一些特别耐操的植物，比如绿萝、吊兰，或者是一些水生植物，其实还有个更懒人的办法，那就是托盘蓄水法。这比棉绳法更简单粗暴。找一个深一点的托盘，或者直接用洗脸盆，里面装上2-3公分的水，把花盆直接缩进去。这种方法适合短期出门，3-5天完全没问题。但是时间长了，水里的氧气耗尽，容易烂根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你可以在水里放一块木炭，或者扔几枚生锈的铁钉。这虽然是古早的方子，但木炭能吸附杂质防腐，铁钉能缓慢释放铁离子，对植物都有一定的好处。在做完这一系列物理防御之后，我们还得考虑生物防御，也就是防虫。没人的时候是虫害爆发的高峰期，你在家的时候看见个蚜虫或者介壳虫，随手就捏死或者喷药了。带你走7天，这一只虫子就能繁衍出一个家族，等你回来，整盆花可能都满了。所以在出发前的1-2天，不管有没有虫，建议给所有的植物喷一次广谱性的杀虫剂，比如吡虫啉或者是阿维菌素，把潜在的虫卵和成虫扼杀在摇篮里。如果你家里有宠物不方便喷药，可以在土里埋那种内吸式的小白药，药效通过根系吸收，传导到叶片，虫子一咬就死，非常安全高效。还有一个常常被忽略的细节，就是肥料的残留。如果你在出门前刚施过肥，特别是速效的复合肥，那你要小心了，因为水分供应的改变可能会导致土壤中盐分浓度升高，造成肥伤。所以我的建议是，在出门前的半个月就停止施肥，让土壤里的养分消耗的差不多，变成素土。素土是最安全的，它不会因为水分的波动而对根系造成化学伤害。
植物饿个10天半个月是绝对死不了的，反而适当的饥饿能激发它们的求生欲，根系会扎得更深。当你做好了这一切准备，关上家门的那一刻，你的心态要放平，你要相信植物的生命力。其实很多时候，植物比我们想象的要坚强。在野外，它们经历干旱、暴雨、啃食都能活下来。家庭养花，有时候恰恰是因为我们太溺爱了，水多了，肥多了，反而把它们养娇气了。这7天的放养，从某种角度来说，是对植物的一次锻炼，也是对它们野性的一次唤醒。当你结束旅程，风尘仆仆的回到家，打开门的那一刻，千万不要激动的直接端起水壶就猛灌，这是一个大忌。植物在低光照、低消耗的环境下适应了1周，它们的根系细胞处于一种收缩的休眠状态。你如果突然给大水，细胞壁承受不住渗透压的剧烈变化，很容易破裂。正确的做法是先检查，先看看棉绳是不是还在工作，摸摸土是不是还是润的。如果土是润的，那什么都不用做，把它们搬回原来的位置，接受柔和的散射光，让它们慢慢适应环境的亮度。如果土已经干透了，植物叶子耷拉了，也不要猛灌，先给一点点水，润湿表层土壤，让根系感受到水分的信号，苏醒过来，过个半天1天，再浇透水。这叫回水，是给植物一个缓冲期。检查完水分，再检查叶片，看看有没有黄叶，如果有，摘掉它。这很正常，这是植物为了保命主动舍弃的负担。看看有没有虫害，如果发现有虫子，立刻隔离处理。如果发现植物长高了，土长了，颜色变浅了，那也不要急，慢慢增加光照，过个把礼拜，叶绿素就会重新合成，颜色就会回来。甚至你会发现有些植物给你带来了惊喜，比如那盆平时怎么都不开花的球兰，因为经历了一次短暂的干旱胁迫，产生了危机感，反而分化出了花芽。或者那盆平时烂根的金紫兰，因为这次控水，根系反而长白了，长壮了。这就是植物的智慧，逆境往往能激发出它们潜在的生命力。通过这2部分的分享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所谓的一根棉绳养花法，表面上是在讲一个工具，实际上是在讲一套完整的植物生存逻辑。棉绳只是一个引子，它串联起的是我们对植物生理特性的理解，对环境因素的把控，以及一种顺应自然的养护哲学。我们不需要把家里搞得像高科技实验室，也不需要买那些昂贵的智能设备，几根旧棉绳，几个空瓶子，加上我们对光、风、水、碱的灵活运用，就能构建出一个稳定、高效、低成本的生命支持系统。这个系统不仅能帮你度过7天的假期，甚至可以成为你日常养花的一种常规手段。特别是对于那些工作忙碌、经常忘记浇水，或者是总是控制不好手脚的浇水杀手来说，这套棉绳吸水法简直就是量身定做的。它把人为的干扰降到了最低，把决定权交给了植物和物理定律。植物喝多少，由土说了算，由根说了算，而不是由你的心情说了算。这种被动式的灌溉往往是最精准的。最后，我想说的是，养花是一件修身养性的事，它不应该成为我们的负担。如果你因为要出差而焦虑家里的花草，那你就被花草绑架了。掌握了这些技巧，你就能从这种焦虑中解脱出来。你可以放心的去旅行，去工作，去享受生活。因为你知道，家里那些绿色的生命有着他们自己的生存智慧，再加上你精心设计的这套生命维持系统，他们一定会顽强的等着你回来。也许等你回家的那一刻，推开阳台的门，看到的不仅仅是绿意盎然，更是一种无声的默契和陪伴。那根默默输水的棉绳，就像是你和植物之间的一根纽带，连接着你的牵挂和它们的生机。这就是园艺的魅力，用最简单的方法，收获最长情的告白。这一招学会了，不管你是出差7天还是半个月，回家看到阳台的花草照样绿油油，甚至比你在家照顾的还要好。很多人一听到要出远门，心里就开始犯嘀咕，家里那些宝贝盆栽没人浇水怎么办？送人照顾麻烦，买自动浇水器又怕断电或者漏水把家里淹了。其实根本不用花冤枉钱，家里只要有棉绳和水桶，
就能自己做一个最靠谱的自动灌溉系统。学好了绳子，我们再来聊聊水源的容器。很多人随便拿个一次性水杯或者小宝特瓶就想对付过去，这其实是很大的误区。你要计算一下你的出门时间，比如你要去台北出差1个礼拜，现在的天气如果是夏天，一盆中型的琴叶榕或者龟背竹，每天的需水量可能在几百毫升，7天下来至少需要2-3升水，你那个小水杯根本就不够喝2天的。所以容器一定要大，家里洗衣服的水桶、大号的可乐瓶，或者是那种装食用油的空桶洗干净了，都是绝佳的选择。保持水平或者微高，最好的做法是把水桶和花盆放在同一个平面上，或者水桶的水位稍微比花盆的土面高出那么几公分，这样既能保证水流顺畅，又不会因为落差太大造成漫灌。这是一个动态平衡的过程，因为随着时间推移，水桶里的水位会下降，供水速度会慢慢变慢，所以我们一般建议把水桶稍微垫高一点点，比如垫一块砖头，这样即便水位降到桶底，也能保证最后一滴水能顺利送达。接下来我们要处理花盆这一端，很多人为了省事，直接把绳子往土面上一搭就完事了，这其实非常不可靠。土表是蒸发最厉害的地方，风一吹，绳子里的水可能还没渗进土里，就已经被风干了一半，而且绳子和土壤接触面积太小，传导效率极低。你要做的是拿一个小铲子或者一只筷子，在花盆边缘的土壤里戳一个小洞，深度大概在3到5公分左右，不要伤到主根，然后在边缘位置把棉绳的一端埋进去，埋好之后把土压实。注意了，压实这一步非常重要，我们要让湿润的绳子和土壤紧密结合，建立起水分传输的通道。如果土是松松垮垮的，中间有很多空隙，水就传不过去。埋好之后，我们再来看水桶这一端。绳子放进水桶里，一定要保证绳头能触碰到桶底，不然你出差到第4天，水吸了一半，水位下降了，绳子悬在半空中吸不到水，后面3天植物就得断水。为了防止绳子浮起来或者滑出来，你可以找个小石块，或者那种不锈钢的螺母绑在绳子的末端，做一个配重，让它稳稳地沉在水桶底部。这样不管水位怎么降，绳子始终是泡在水里的。说到这里，可能有人会问，那我一盆花要用几根绳子呢？这就要看你的花盆大小和植物的习性了。如果是那种巴掌大的小多肉，1根细棉绳就足够了，甚至还要选细一点的，不然水太多会土长或者化水。但如果是那种大的落地盆栽，像是发财树、天堂鸟这种，或者是你种在阳台上的蔬菜箱，1根绳子的供水量肯定是不够的。这时候你就要多买几根，或者把布条剪宽一点。比如一个30公分口径的花盆，你可以对称买2根粗棉绳，或者在这个盆的4周埋上3-4根，把水桶放在中间，像输液一样多管齐下，这样能保证土壤的各个方位都能均匀湿润，不会出现那边湿这边干的情况。还有一个细节是关于防止水分蒸发的，我们既然做了这个装置，就要把每一滴水都用在刀刃上。水桶的口如果是敞开的，7天下来，光是自然蒸发掉的水可能就有不少，特别是夏天阳台温度高，所以建议大家在水桶口上盖一层保鲜膜，或者稍微把盖子拧上一点，只留一个小缝隙让绳子穿出来。这样既能防止水分蒸发，还能防止蚊虫进去产卵，毕竟谁也不想出差回来，家里变成蚊子窝。对于花盆那边，如果你想进一步锁水，可以在土面上铺一层陶粒，或者覆盖一层湿报纸，减少土壤表面的水分流失。这里还要特别提醒一点关于肥料的问题。很多人觉得既然是自动吸水，那我顺便把叶肥倒进水桶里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，自动施肥？这个想法很美好，但实际操作起来有风险。因为水分蒸发后，水桶里的肥料浓度会变高，而且肥料里的盐分结晶很容易堵塞棉绳的纤维孔隙，导致导水能力下降。再加上植物在缺水或者环境变化的时候，根系比较脆弱，高浓度的肥水很容易烧根。所以我们主张只用清水，稳稳当当保命最重要，施肥的事等回来再说。
所有的这些布置绝对不能等到你提着行李箱出门的那一刻才做，这简直是在赌博。最稳妥的办法是在你出发前的3到5天就把这套系统架设好，这就叫压力测试。在这几天里，你要观察几个指标。第一，看水位下降的速度，如果一天下去水桶里的水几乎没动，说明导水不畅，你可能需要换更粗的绳子，或者把水桶垫高一点。如果半天不倒水就少了一大截，而且花盆底下的托盘都开始渗水了，说明供水太猛，你需要把水桶放低一点，或者换细一点的绳子。第二，你要观察植物的状态，看看叶片是不是舒展的，早晚摸一下土表的湿度。理想的状态是手指伸进土里2-3公分，感觉是潮乎乎的，但挤不出水来，这就说明这个自动供水系统达到了微润的平衡状态。这种状态对于绝大多数植物来说是最舒服的，既不缺水又透气，根系能自由呼吸。针对不同的植物种类，我们的操作还要做一些微调。比如对于那些特别怕涝的植物，像虎皮兰、沙漠玫瑰，你的绳子就要埋得浅一点，或者绳子选细一点，哪怕土壤稍微干一点也没事，宁干勿湿。而对于那些一日不可无水的植物，比如铜钱草、铁线蕨，你的绳子就要粗，甚至可以直接把水桶的水位提得比花盆高，形成轻微的滴灌效果，保证它们时刻都在喝水。还有就是关于绳子的老化问题，棉质纤维在潮湿的土壤里是可以被微生物降解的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这是一个临时的或者是中短期的方案。如果你打算把这套系统作为长期的养花手段，记得每1-2个月要检查一下绳子的强度，如果发现绳子变脆了，或者一拉就断了，那就说明它已经完成了使命，需要更换新的绳子了。不要等到绳子断在土里供不上水了才发现，那时候可能已经耽误了植物的生长。搞定了喝水的问题，并不代表万事大吉。很多人回家发现花还是蔫了，甚至烂了，这时候第一反应是怪水没浇好，其实真正的凶手往往是空气和光照。你把门窗紧闭，拉上窗帘，家里就成了一个巨大的闷罐子。在这种环境下，植物的蒸腾作用受阻，根部吸收了水分却输送不上去，最后的结果就是闷根黑腐。所以我们在解决了水源之后，必须要在环境控制上下足功夫，这才是高阶玩家和新手的真正分水岭。撤到哪里最合适呢？距离窗户1公尺到2公尺左右的散射光区域是最佳的。这个位置既有明亮的光线，能保证植物进行基本的光合作用，维持生命体征，又避开了直射光的暴晒。植物在光线稍弱的环境下，新陈代谢会变慢，对水分的需求也会相应减少，这其实相当于给植物开启了低功耗模式。对于那些平时放在露台或者防盗窗外面的花草，更要坚决的搬进来，室外的风吹日晒是不可控的，一阵大风把花盆吹倒了，或者一场暴雨把花盆淹了，你的棉绳系统就彻底废了。接下来说说通风，这可能是室内养花最难解决的痛点。出远门为了防盗，大家肯定会关窗锁门，这就导致室内空气不流通。空气不流通最大的危害就是病菌滋生，特别是如果你浇水稍微多了一点，高温高湿加不通风，那就是霉菌的温床。怎么办呢？如果你家里的布局允许，尽量把室内的房门都打开，让客厅、卧室、厨房的空气能够对流，空间越大，空气缓冲的能力就越强。